本课程以养成与学习性质有关之专业性质服务为原则，亦可由学校提供一般性的服务工作。课程于三或四年级修习服务，总计一学期，每星期一个小时。服务课程由各学系负责规划，任课老师参与督导，各行政单位配合执行。职并义工队采自动志愿方式组成，成员包括研究生、大学部四年级、一年级，共计十二位同学。将校本部依职灾范围、建筑的位置及地理环境划分成十二区，然后由每位相关同学负责观察该区职灾生长情形及调查与诊断罹患病虫状况，从病虫问题中挑选出代表性的对象，定期每周一次予以防治措施。三个月之后再比较防治前后的差异，使同学们学习并体会到书本上的知识。本服务课程可利用学期间或寒暑假执行，实施总时数每学期不得低于24小时。各项服务应包含课程训练与实地服务两部分，但职前讲习时数不得超过总时数之一。课程内容以传授服务认知理念与技巧为主，以落实服务成效。其讲师及课程由课外组或学系推荐规划之。凡经选修前项课程训练并通过者，可参加实地工作。社区服务由学生事务处提供服务项目，范围包括了生活及弱势团体的辅导、中小学学艺以及其他社区及公益性的服务。同学们可自由报名，经过甄选修习。各项服务活动应依本要点订定工作计划，以社团名义自行组队，向课外活动组申请合可。每队应依服务内容对成员施以相关知识训练。各队成员采公开招募方式办理，由同学自由向各组队之社团报名甄试。本服务课程每学期不得低于24小时。各服务队应设立小组长，由小组长协助任课老师做日常考察并予以记录，作为学期成绩核算之标准。其成绩以60分为及格，0学分。未通过者必须重修，全部通过者才可以毕业。服务课程为必修0学分，为使学生按时充分参与，学生因故不能出席服务课程者，需依规定以书面请假方式向学系办理请假手续。除公假之外，其他请假均需以同时数于当学期内补作。未经请假或请假未准而缺席者，以旷课论。每学期旷课达5次以上者，该学期成绩以不及格计算。学生服务成绩表现优异者，应以系为单位选拔优秀同学，由校方颁发奖状、奖品以资鼓励，并将奖励事项列于成绩单中。本校学生于申请校内各项奖学金及攻读时，服务课程成绩优异者优先录用。漫步于椰林大道时，清幽的环境孕育出多少充满科学精神与人文素养兼备的人才。大学教育的精神不仅是知识的传承，更要透过生活教育来实践。有鉴于台大学生毕业之后
在工作上的表现，专业能力强，却不是最受欢迎的毕业生。究其原因，台大学生过于重视智语，未能培养职场上所重视之沟通、协调以及合作的能力。因此，借着这项课程的开设，来加强群语，培养学生负责、认真以及合群的态度。而我们的服务课程，就是要让同学在实践的过程当中，体验生活教育的真谛。